你们闭眼线，再让我谈个两年，反正工作也不会有好薪水，我会更坚定再读两年。同学毕业，那我还要再待两年，再两年，再躺两年，这我怎么当？没有可能，好像他毕业很久了。没有，这是我们的真实故事，真实故事，因为我们两个都是研毕生，还直接带来黑旋风的毕业了。哦，哎呦，是悲伤的，哎，没有那么欢乐哦。我们的苦与甜，答不完的游戏和做不完的作业。今天是要报告我保持风格的迟到，借口是风和日丽，说都是流来的。家的路上，看到昨晚偷偷来家里的叔叔被罚站。就快要毕业了，却还没拔到隔壁的班花，我该怎么办？我怎么还是长那样？你们。最后还要讲什么吗？有还有，其实有要讲什么？有吗？有吗？还有梗就对了，要毕业了，还有梗。哎，没有再来看老师。不要，老师，老师，我没有看过那个。有讲真心话哈，短影片。这个毕业歌一出来，就跳脱我们的想象。哎，为什么？他用第三者角度。哦，同学毕业。那我还要再待两年，再两年，再躺两年，这我怎么当？没有可能，好像他毕业很久了。没有，这是我们的真实故事，真实故事，因为我们两个都是研毕生，对啊，真的，我们大学读六年，大学读六年啊，没有，你们是读医学系吧？哦，差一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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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七年，这个厉害，这个厉害。